为了让夫君萧晨安心科考，我留守乡下照顾病重婆母，这一留便是10年。他说若我有了身孕无人照顾，他会心疼，所以从不碰我。他说等混出名堂，定接我进京。我信了，守了10年活寡。夫君告诉我大雪封路要晚回几日，我只希望他平安就好。娘，你都装病10余年了，还要装到什么时候？这药我都倒得手软了。那能咋办？晨儿心里只有她那个义妹，俩人背着家里把亲都结了，连儿女都不小了。那也不能一直瞒着呀。罢了，继续瞒着吧。晨儿说了，等她根基再稳固一些，定会好好弥补妍儿的。原来他不是没出息，而是做了尚书。他不是舍不得碰我，而是有了新人。这10年的真心，竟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骗局。妍儿，你信我，等我混出名堂，定10里红妆接你进京。若负你，天打雷劈！原来10年的付出，只是为了成全你们一家人的荣华富贵。好，既然你们不想让我进京，那这尚书夫人，我不稀罕了。严姑娘，这么大的雪，你怎么来了？是不是家里出事了？魏林，你以前说过的话还算数吗？什么话？你说你心悦我，若我不嫌弃，你愿娶我为妻。现在，你还愿意娶我吗？愿意，我做梦都愿意。严姑娘，但我今夜就要随军出征，你给我1个月，这次我定立大功，风风光光回来娶你。我不求风光，只求你平安，哪怕只是个小兵，只要活着回来，我就嫁。好，等我。娘，这么晚了，你该早点休息。妍儿，我回来了。夫君还没吃饭吧？我去给你做几个小菜。怎么了？1年没见都不想我，还是说在生我的气？在得知真相前，我是真想你，也真恼你。可如今明白了一切，我对你只剩下恶心。夫君说笑了，既然回来了，就去陪娘多说说话吧。饭好了，我叫你。怎么感觉他像变了个人？妍儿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是不是听到了什么风言风语？穷乡僻壤，1年难得见几个外人，能听到什么？夫君莫要多虑，只是太久没见，有些生疏罢了。那就好。妍儿，这次回来，我是想接你们进京的，只是我有件事得提前跟你坦白。进京？真的吗？你就是江姐姐吧？我叫周云莹，是萧晨的义妹，也是他的妻子。快给江夫人问好。
江姨娘。妍儿，你别生气，听我解释。既然已经是一家人，那就没什么难受的。娘身子不好，多了妹妹和孩子照顾，我也能放心些。真的，妍儿，你不怪我。好，既如此，那我们后日便启程回京。夫君，我不跟你们一起走。妍儿，我知道你心里苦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你要打要骂，冲我来，别说气话。那年我进京赶考，路遇山匪劫财害命，若不是英英舍命相救，我早就暴尸荒野了。姐姐，我本也是孤女，为了救萧郎落下了病根，无处可去才……我原本只想认她做义妹，可为了报恩，为了给她一个家，才……妍儿，我是不得已啊。你要是因为这个不肯跟我回京，我现在就以行动明心，给你赔罪。夫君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我还没说完。救命之恩大过天，夫君知恩图报是好事。既然是一家人，到了京城好好相处便是。妍儿，你真是太懂事了，我就知道你最是识大体。只是咱们这一去京城，大概就不会再回来了。家里的田地和这老宅子如果不处理，空室着还得给官府纳税，多不划算。妍儿，不缺这点银钱。那怎么行？这屋子和地，当初是我拼了命做工，一针一线攒钱买下来的。总归是我一手一脚挣的，就像我的孩子一样，我舍不得就这样丢了。妍儿，辛苦你了。夫君放心吧，我处置好便去找你，绝不耽搁。可是，御史台那帮老顽固可盯着你呢，万一御史台的人顺藤摸瓜查过来，说你发达了便抛弃糟糠之妻，这顶乌纱帽你还要不要了？确实，当今圣上最恨抛妻弃子之人。夫君，我怎会不知你的难处？如今你身居高位，却多了一个出身乡野的发妻，若是让人知道，岂不是成了同僚的笑柄？妍儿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可以写个保证书，无论谁问，我都咬死说是萧家的养女，是夫君的妹妹，可好？妍儿，你竟然为了我受如此委屈！你放心，虽然没了名分，但到了京城，哪怕是妹妹，我也定让你锦衣玉食，
绝不让你受半点苦。夫君，既然咱们要做兄妹，那有些东西就留不得了。什么东西？婚书，你我的婚书。这，言儿，婚书是你我夫妻唯一的凭证。你曾说过，我们的婚书是你最珍贵的东西。这些年你为我付出那么多，毁了它，你该有多难过啊！要不，婚书还是先留着吧。原来我所有的付出他都看在眼里，也都还记得。可就算如此，他仍旧把我扔在这里，心安理得地跟别人生儿育女。夫君，我也舍不得，可这都是为了你的前程。你如果真有心，等到了京城，你娶我过门，再补偿我一分，不就行了？言儿说的对，你如今的地位最怕留把柄，毁了吧。言儿如此为你着想，你将来好好补偿他就是。言儿，言儿，你信我，等我在京城站稳脚跟，把一切都安排好了，我一定重新风光娶你。好，我等你。言儿，是娘不好，娘瞒了你那么久，你一定很恨娘吧？娘这把老骨头装病也是没法子啊！为了晨儿的前程，为了这个家。娘，我知道您疼爱儿子，我不怪您。虽然您的病是装的，但这身子骨也确实该养养。等去了京城，也要好好听大夫的话。我的好言儿，离了你，谁还能对娘这么好啊？你放心，将来不管怎样，娘都把你当亲生女儿疼，绝不让人欺负了你。江姐姐，你也别太把萧郎的话当真了。我其实并没有救过他。江洛言，你还没醒悟吗？你以为萧郎带我回来，真的是因为我救了他的命？夫君亲口跟我说的，婆母也说，救命之恩当以身相许，让我成全你们。那是他们合伙骗你的。萧郎对我一眼万年，为了娶我，他故意跟我结拜，甚至亲手毁了我原本的婚约。原来这3年的相守，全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骗局。你告诉我这些，不就是想让我识趣点儿，主动把正妻的位置让出来，离开萧家吗？
离开？不，萧郎是个重情的人。你为萧家当牛做马3年，供他读书，供他考功名。他若真赶你走，会被天下人戳脊梁骨的。我告诉你这些，是让你认清自己的身份。我的身份。等到了京城，萧郎封官进爵，我才是名正言顺的，还是名正言顺的将军夫人。至于你，好好做你的妾，别消想名分，更别消想子嗣。哦，对了，还有婆母，说什么把你当成亲生女儿，你信吗？你觉得跟他的亲儿子、亲孙儿比起来，你赢得了吗？妍儿，苦了你了，你在家好好守着，开了春，晨儿一定来接你。慢着，我还有件东西要给妹妹。妍儿，那是萧家祖传给儿媳的。若我还带着，到了京城被人认出来，怕是更说不清。还是给妹妹放心些。娘，妍姐姐说的是，等将来重聚，我再还给她就是了。妍儿，你放心，娘给你的东西只会属于你。在娘心里，唯有你是我萧家的儿媳妇。等你来了京城，娘定给你要回来。夫，养兄，这香囊是我祖母临终前的遗物，也是咱们当初的定情信物。这香囊我都戴了10多年了，留着吧，也是个念想。从前你最嫌弃这土气的玩意儿，我一人留守乡下也怪孤单的。这香囊给我留个念想吧，等开了春，我到了京城再还给你。拿着，这是为夫兄长的一点心意。乖乖在家等我，开了春我亲自来接你。到时候我还有最后一件事跟你坦白。妍儿最是听话，等开了春接她进京，也是因为咱们一家就齐了。只要她安分，赏口饭吃也不是不行。这种脏钱，我不稀罕。我要在萧晨来接我之前，把自己嫁出去。到那时，我便不需要再跟他纠缠，也不用再这般委屈自己了。
总算是快到边关了。没钱了就做做工，攒够了再走。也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样了。江洛言，好消息！东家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边关军胜了。听说降兵都收得差不多了，军队不日便要凯旋，你很快就能见到你未婚夫了。真的吗？东家，这太多了，我不能要。你未婚夫是咱大雍的英雄，这个就当我给你们的份子钱了。多谢东家。大人，小女子是来寻亲的，我未婚夫就在军中，能不能请大人帮个忙？军爷成千上万，我哪儿记得住？你那未婚夫叫什么？他叫魏林。大人，等他到了，烦请您转告一声，我在城东第2家租了房子，就在那儿等他。你说谁？魏林？是叫魏林。钱就不必了，日后姑娘替我多美言几句就是。魏林一个不起眼的小兵，跟他美颜有什么用？魏林，若你凯旋后还记得当年的诺言，这嫁衣便为你穿；若你变了心，我也能凭着双手，一个人过得舒坦。嫁给萧晨那天，我连嫁衣都没有，那合卺酒还是问隔壁邻居借的。言儿，你这又是何苦？你生得俊，又吃得苦，嫁个员外上也绰绰有余，何必守着萧晨那个只会念书的书呆子，搓磨度日？二婶，我相信夫君，等他好起来，定不会负我。唉，你这孩子真是傻得没边了。终究是二婶看得通透。离开村子那天，若非二叔二婶帮忙拦住嫂子，我怕是连村口都出不去。二婶说萧家配不上我，让我活得自由点儿。这1个多月都没人追来，二婶应该是帮我瞒住了。是魏林回来了。言儿，你真让我好找。江洛言，你明明答应过我，为什么要私自离家？为什么要跑到这千里之外的边城来？放开我，萧大人，自重！我精心准备了半个月，亲自跑回青山村去接你，迎接我的是人去楼空。
你知不知道我找不到你的时候有多担心？萧大人何必如此费神？当初那封婚书已经毁了，我如今已非萧家人。你胡说什么？我以后去哪儿，是生是死，早就和萧大人你没有任何关系了。言儿，我知道那晚的事让你心里，但你也不该这般任性。任性？你明明答应过我，要进京和我一起过日子，你怎么能出尔反尔，突然食言？食言？萧大人，成亲那天，你也曾跪在祖宗牌位前答应过我，说这一生绝不负我，永不二娶。你不也食言了吗？如今你背信派义在先，我离开在后，这一来一去，全当扯平了。萧大人，咱们就此两清吧。言儿，我们之间有10几年的夫妻情分，我是吃着你讨来的饭，穿着你缝的衣才考上功名的。你一句两清就能抹杀吗？你说两清就两清，我不同意。言儿，我知道你受了委屈，我跟你道歉行吗？等回了京，我定让你做平妻，我保证绝不会让你低莺莺一头，好不好？平妻？你觉得我稀罕吗？平妻已经是寻常女子能企及的最高位分了，我这么做是为了救你的命啊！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言儿，不是我不给你正妻之位，实在是英对我，他对我有救命之恩啊，我不能负义。救命之恩？萧晨，事到如今，你还要用这个谎言来骗我吗？你的道歉还真是敷衍的让人恶心。言儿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心里清楚，周云云早就告诉我了，根本没有什么山匪，更没有什么救命之恩。是你对他一见钟情，不惜自降身份，强取豪夺，坏了他原本姻缘。什么报恩，不过是你为你那负心薄幸找的遮羞布罢了。言儿，你听我解释，是英英她嫉妒心强，她那是故意挑拨离间。你也知道，没有哪个女子愿意共侍一夫，她才胡言乱语。你也知道女子不愿共侍一夫，所以你就10年不归家，让我独守空房。所以你才让你母亲装病10年，把我困在乡下当牛做马，好成全你和他的双宿双飞，对吗？萧晨，既然你那么心疼他，就别再来纠缠我，省得既伤了我，又伤了他。那个为你熬干心血的江洛言已经死了，死在知道真相的那一天。现在的我和你萧家再无半点瓜葛。言儿，求你。念在我们夫妻一场，我不会告发你。你走吧，我未婚夫马上就要随军凯旋，我不想让他误。未婚夫？什么未婚夫？江洛言，你才离开多久？哪来的未婚夫？一个无名小兵罢了，说了萧大人也不认识。天色不早了，萧大人请回吧，免得耽误了前程。言儿，你是疯了吗？放着我一个当朝尚书不嫁，你要去嫁个卑贱的无名军户？莫说他上战场朝不保喜，就凭他那点微薄军俸，跟着他，你怕是连口饱饭都吃不上。你也老大不小了，
难道还想回青山村，过从前那种挖野菜补破衣的苦日子吗？苦日子算什么？萧大人莫非忘了，我若是怕过苦日子，当初便绝不会嫁给你。请萧大人慎言，莫要再诋毁我未婚夫。他虽不如你荣华家身，待我却是一片赤宠，断不会像你这般喜新厌旧，满口谎言。我没有，我没有，妍儿，你真的误会我了。这些年，我虽娶了英英，但心里一直是有你的位子的。罢了，现在说这些你也不信，等你跟我回了京，我再慢慢用行动向你证明。萧晨，你什么意思？边关军主帅秦肃将军与我有几分旧交，我这就去找他，请他出面劝说你那个未婚夫。你要做什么？只要他识趣，主动退亲，我可以大发慈悲给他重新介绍个姑娘，甚至连聘礼我也一并替他出了。萧晨，你疯了！卫林不过是一个死里逃生的小卒，怎么对抗得了权倾朝野的户部尚书？站住！谁也不许动！萧晨，你若敢动他分毫，我定与你鱼死网破！你疯了！为了一个无名小卒，你竟要做到如此地步！我一介民女身无长物，但你堂堂户部尚书，若是落得以权压人、仗势欺民的名声，被御史台弹劾，你这尚书之位还坐得稳吗？妍儿，你先放下剑，有什么话咱们进屋好商量，别伤了和气。没什么好商量的，不想身败名裂，你就立刻给我立下字据。若是我和我未婚夫将来有个什么好歹，都视为你的责任。行，我写，只要你放下剑，什么都依你。只是你看我来的匆忙，身上并未携带笔墨，你总得让我进屋，或者你去给我寻些纸笔来，我才能落笔啊。站在这儿别动，我去给你拿纸笔。萧晨，你这个混蛋！看好他，若他少了一根头发，唯你们是问。我这就进城去见秦将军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哟，这不是户部萧尚书吗？什么风把你吹到这荒凉边城来了？秦将军，真是巧了，晚辈正要去寻您呢。哦。刚听你说要找我，可是有什么军国大事？不瞒将军，晚辈确实有一私事，想请将军在军中帮我寻一个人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找人呐，那不过是举手之劳的小事儿。不过，萧尚书可否等我先把手头的大事忙完，咱们再说你的私事？啊，自然，将军请先忙。将军，
您这是？我也正好在这儿办正经事。不知将军来这平民巷所谓何事？我来提亲的。秦将军，这不合适吧？您与夫人一向恩爱，儿女也都成才了，这贫家女怎配进将军府的大门？萧尚书，你误会了。我虽然刑虏出身，但还没混账到抢民女的地步。那将军的意思是？我是替我那在战场上受了伤、动弹不得的义子提亲。你就是江洛言。民女正是。那就对了，我义子点名道姓要娶的就是你。将军，这其中定有误会。我那义子名唤魏林，姑娘，他可是你的未婚夫。大将军，您是不是搞错了？我未婚夫确实叫魏林，但他只是个寻常兵卒，怎么可能是您的义子？会不会是重名了？边关军中叫魏林的想必不少。重名，这倒是有可能。哎，我这义子祖籍青州青山村，曾亲口说过有个青梅竹马。对了，他左眼角下有一颗泪痣，你那未婚夫可有这特征？是，他左眼角确有一颗痣。算了算了，这样吧，我让人把他抬过来，你亲自认认。大将军，不用了，您说的特征分毫不差，他定是我要找的人。既然他受了伤，万万不可再抬着到处折腾。大将军，请准许民女子随您过去看他。站住！秦将军，有件事咱们得对一回手头的信儿。言儿虽是在下远亲，名义上却算是在下的养妹。家中从未听闻他与这位魏小将军有婚约。江洛言，你给我听清楚，魏林如今是将军义子，前途无量。若让大将军知道你是曾和离回家的女子，你觉得他容得下你？你若敢认，不仅嫁不过去，还会连累魏林名声扫地，被天下人耻笑。魏林拼了命才换来的前程，若是因为我的名声受损，我如何对得起他？可是萧尚书，你们同不同意？现在已经没用了。将军此话何意？你应该也听说了，那小子这回悍不畏死，冲锋陷阵，单枪匹马杀入可敌营，硬生生取回了左贤王的首级，立下了泼天的头功。圣上要封他爵位，他全都推辞了，只求了一件事，请陛下亲赐婚书，迎娶青山村江洛言为正妻。什么？魏林，你竟用命换来的军功，只为了给我一个名分？圣旨已在路上，你们家若是要反对，
那便是抗旨不遵呐。怎么会这样？他一个普通军卒，怎么可能？萧尚书，养妹得此良缘，夫婿又是陛下跟前的红人，这不是天大的好事吗？你怎么看起来失魂落魄，半点喜色都无？高兴，晚辈自然是高兴万分。萧尚书，陛下御笔亲批，赐婚魏林与江洛言。你既然是江洛言的养兄，这备嫁之事可得办得风光体面，莫要丢了朝廷的脸面。微臣领旨。这可真是大喜事，姐姐能觅得如此良缘，真叫人羡慕。将军放心，这婚事我一定亲手操办，保准让姐姐热热闹闹的嫁出去。他倒是恨不得我立刻消失，好独占这萧府。江洛言，我来提亲了。大将军前几日不是才带你提过，你伤还没好，何必又折腾这一趟？那不一样，义父提的是圣命，我提的是真心，这样才显得我重视你。其实急着来是怕我昏迷太久，你会被某些不怀好意的人抢走。哼，魏将军多虑了。碎了，都碎了，都碎了！我早都跟你说过，妍儿是个打着灯笼都难找的好姑娘，你不稀罕，自有人抢着要。娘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当初不是你配合我装病，才把她留在乡下的吗？那是我糊涂，可这下好了，我的好儿媳马上要成别家的将军夫人了。你看看你捞着什么了？英英不也是你儿媳吗？她还是名门之后，哪点比不上妍儿？她算哪门子儿媳？我病了这些日子，她来看过一眼，问过一句吗？她只顾着在房里试她的新首饰。萧尚书，你看这阵仗，我义子可是把家底儿都掏出来娶江姑娘了，你这当兄长的怎么不笑一个？将军说笑了，舍妹出阁，在下自然是高兴的。妍儿，等我高中，定许你红妆十里，让全天下都羡慕你。妍儿，萧大人，请自重。今日之后，这世上再无江洛言，只有魏将军府的主母。
曾拿周云英，如果我不曾骗他，此刻牵着他的人该是我。萧大人，多谢这月余的照料。接下来的路，本将陪他走。圣旨到！朕闻江氏江洛言书甚性诚，勤勉持家，特赐一品诰命夫人衔，随将军卫陵，永结同心，钦此。一品诰命，我努力了10年想给他的东西，如今竟然成了我跪迎圣旨的理由。那是我的，那本该是我的妻。那是我亲手丢弃的珍宝，如今已成了我再也触不及的光。妍儿，你回来，你回来啊！来，换来！各位，今日我义子大婚，承蒙圣上赐婚，真是双喜临门。恭喜魏将军，贺喜夫人。今日除了感谢各位同僚，本将还特意请了一位贵客。二婶，他怎么在这儿？二婶，别怕，若没您当年的照拂，妍儿走不到今天。好，好，妍儿，你总算是苦尽甘来了。二婶，您是妍儿的救命恩人，这杯酒，晚辈敬您。哟，这不是萧晨吗？当了大官果然不一样了，穿得这么精神。二婶，叙旧的事稍后再说，今日是将军大喜。各位大人有所不知，这萧大人和咱们妍儿啊，那是正儿八经拜过堂的。啊！你喝醉了，来人，快带他下去休息。谁喝醉了？萧晨，你这良心是被狗叼走了吧？
当初在村里，你家穷得叮当响。成亲那天，连喝交杯酒的何进酒都是厚着脸皮问我家借的。妍儿给你当牛做马10年，供你读书，供你考学。如今你发达了，在京城娶了娇滴滴的小姐，竟就不认这结发妻了，还说什么养妹，心肠真硬啊！竟然是结发妻子，萧大人这般行事，实在不妥。当年靠女方供养求学，身居高位却不相认，实在是不该。萧大人，二婶说的话，你可有反驳？我。萧大人，何锦酒的钱我早就还给二婶，你欠我的，这辈子也还不起。混账！萧晨，你身为户部尚书，圣上钦点的重臣，竟敢如此瞒天过海，将圣上赐婚当成你遮羞的幌子！严大人，您听我解释，我只是不想让乡下婚约耽误了前程。你的前程是建立在欺君之上的吗？你上欺天子，下欺发妻，德行败坏至极。秦老将军，老夫这便连夜回御史田，联合各部联名上奏，明日早朝，定要弹劾这欺君罔上的伪君子。哼，严大人尽管去，老夫虽是武将，但此等卑鄙小人，老夫定也要在金殿上参他一本。妍儿，来人，萧大人身体不适，送他出府。如果不曾带周云英回来，如果不曾贪恋权势，我到底弄丢了什么？这凤冠虽美，却也重。妍儿，这些年你受的委屈比这凤冠重1000倍、10000倍。魏大哥，我总觉得这一切像是偷来的。不，这是你应得的。萧晨欠你的，本将替他还。从今往后，你是我魏林唯一的妻，这辈子上至九重天，下至黄泉路，再没人敢让你受半分委屈。若有，本将便平了他的门庭。陛下，微臣知错，但江氏江洛言在乡下时确实不安分，臣是怕他污了皇家圣名，才出此下策。
微臣怀疑，他早与魏将军暗通窜曲，才会在进京后如此决绝。请陛下严查将士，正我纲常。陛下，萧晨此贼，厚颜无耻之极。这是微臣搜集到的证据。萧晨入京求学10年，萧家一无所有。这10年里，江洛言每日睡不足2个时辰，他替人洗衣服洗到手脱皮，替人割草喂猪，甚至为了给萧晨买一套像样的考场考具，他连续3天3夜不合眼的绣屏风，累得当场晕倒在绣坊。这是江洛言从牙缝里省下的钱。萧寒在京城锦衣玉食结交权贵时，吃的每一口饭，读的每一本书，都浸透了江洛言的血汗。他高中后不仅不接发妻，反而利用生母装病将其囚禁乡下。此等负心薄细、忘恩负义之徒，有何面目谈纲常2字？混账！朕平生最恨弃旧怜新、欺瞒君父之辈。传朕旨意，户部尚书萧晨行径卑劣，德行有亏，即日起革去尚书之职，连降3级，降为从8品翰林院编修，罚俸5年。陛下开恩啊！萧晨，你这个没用的东西，我的诰命呢？我周家为了供你往上爬，费了多少心力，你竟然成了个8品小吏！若不是为了接你进门，若不是你叫嚣我休了江洛言，我何至于落到今天这个下场？现在想起他的好了，当初是你自己贪图我爹的权势，是你自己嫌弃他是个村妇。扫把星，你毁了我的一切！江洛言，你把我害成这样，我也绝不让你好过。银子带够了吗？魏林杀了我那么多兄弟，这笔账得从他心尖上的人身上讨。这不仅是买命钱，还要买他的脸。我要让他求生不得，求死无门。魏林不是很爱你吗？你说他要是看到你这脸烂掉，还会不会抱你？周云星，你疯了！魏林绝不会放过你。我早就什么都没了，要死我也拉着你垫背！站住！再动一下，我就推他下去！放了他，我换他做你的人质。若我能救下江洛言，
魏林定会放我一马，关魏还有希望。不要！妍儿，快走！萧晨，你这下我能还清了吗？我丢了，我把这辈子最好的珍珠亲手丢了。当年你送我走，也是在这儿。这辈子换我等你，不管长路多难行，我都在你身后。魏大哥，谢谢你给了我重活一次的勇气。妍儿，喝进酒，还没喝完。风雪都过去了，往后余生，只有坦途。